中新网5月10日电，据中央社报道，印度北方邦9日晚间出现沙尘暴和雷雨天气，造成16人死亡，27人受伤。印度气象局10日发布警报称，预计各地未来5天还会出现类似的恶劣天气。媒体引述北方邦政府官员称，9日晚间，北方邦多地出现伴随沙尘暴的雷雨，造成16人丧生，27人受伤。多间房屋受损，大量动物死伤。新德里当天下午也出现短暂雷雨，伴随狂风，但降雨时间不到半小时，没有传出灾情。印度气象局10日再度发出警报，要求多个邦和城市在未来5天注意可能发生的雷雨、沙尘暴等极端天气。这项警报称，印度北方邦东部、贾坎德邦、西孟加拉邦12日可能出现雷雨，伴随沙尘暴天气。同天，北方邦西部可能出现沙尘暴，安德拉邦和泰米尔纳德邦等地可能出现强降雨。Function Bars 等于加 math random toString 36 slice r document wrtwindow slotbyddup等于 window slot meetup push id 2475336 container yes size 300,250 display InLifix。 印度气象局的极端天气预报显示13、14日在新德里、哈里亚纳邦、西孟加拉邦等地将出现雷雨伴随沙尘暴或雷雨伴随狂风等极端天气。本月初，印度多个邦发生沙尘暴、暴风雨或雷雨，造成约130人遇难，数百人受伤。